子，颜色比较少见，它们看起来很合拍。好的夫妻一般都有很多相似之处，比如举止、价值观。这小两口动作是不是很一致？两人挺匹配的，有事的时候也很警醒。四鸽子的羽毛有花白点，这么快换了一个女朋友？不是的，是另外一对，两个也合得来。两个形影而随。这个小鹿角的花蕊是淡黄色的，花蕊像牙刷毛一样硬，色很蓝，和蛇鞭菊相映而衬。这个玉吊钟正好是满满挂着的时候。这棵攀藤植物的花是小芦中。这一棵和刚才那一棵是一样的品种，只是颜色不一样。我看到这株花的时候，才真正感到造物者的鬼斧神工。这些花也芳香四溢。这像不像一个鸟巢？是的，这是一棵树。这攀藤子花美美的把树干点缀了一番。这个小鹦鹉肯定昨天晚上饿了一个晚上，现在吃个不停。兰花也开得真旺，处都可以看得见，颜色斑斓。特别的是，花蕾是红色的，开出来的花却是白色的，红白相间，色彩丰富。没想到在水渠旁看到一株桃花，点缀的这片林子。编剧到这，请按订阅。